大家好，这里是大神修车。在之前跟大家分享过很多巴铁兄弟维修二手的报废卡车，或者是一些老爷车的视频。但是这一次我们来分享一个巴铁兄弟花费30天的时间改装一辆价值40万的日野卡车。这辆卡车你们也没有看错，这是一辆全新车。但是这辆车在巴铁兄弟的眼中并不符合他们的使用需求，我们需要进行大量的改装，才能达到自己使用的一个工况标准。这辆卡车所面临的第一项问题就是全车拆解。你们没有听错全车进行拆解，所有的大梁都要打散。这个时候呢，先拆掉卡车的后桥，而且后单桥也不满足他们的一个使用需求，他们需要将这辆车改装成后双桥。那么改装后双桥就意味着一点，这辆车的大梁也需要延长，因为一般他们的操作大梁需要进行加厚，而且大梁加厚的方式也是相当的简单粗暴，在原车大梁的基础上用钢板制作出同样的模型，然后将原车大梁跟自己制作的大梁叠合到一起，起到加厚的作用。这个时候大梁的厚度应该有3厘米左右，我相信这个厚度称之为百吨王也不为过。这边打掉大梁上面所有的铆钉，而且打铆钉的时候也非常的原始，就是利用锤子和凿子。不过这次砸铆钉的时候，他们没有用手扶着，而是利用了一个钳子。在后续热铆的时候，不知道会不会用手扶，因为很多朋友都说这个胆子简直太大了。现在随着巴基斯坦国力的发展，他们使用二手卡车虽然很多，但是新车也是越来越多了。咱们国内的东风，包括重汽还有一汽，全部在巴基斯坦有售。但是就目前而言，看到更多的一些国产卡车还是东风，而且东风卡车在那边的口碑也很不错。有一些朋友看到东风卡车的新视频，就会说这些卡车都是咱们国内已经被淘汰掉的车型。但是这里也想跟大家来解释一下，国内淘汰的一些车型并不是说不符合大家的使用工况，而是因为环保标准不符合国内的一些需求。但是这些车放到巴基斯坦，放到一些不发达国家还是非常好的。不过相对于国内的品牌而言，我感觉他们更多还是喜欢日本的品牌，因为见到的日野卡车、30卡车非常非常多，特别是日野，感觉遍地都是。这边将驾驶室抬起放到房顶上面，因为这个驾驶室后续还会继续利用，放到房顶上面呢，也是给整个场地腾一些空间，防止驾驶室划伤。虽然在他们那边使用工况很恶劣，划伤也无所谓，感觉更多的还是为了节约一下场地的空间，因为这边维修和改装的卡车非常多。后续这个驾驶室外面的漆面应该不会做太多的动，不过会加装一些简单的装饰。这边车辆的发动机也把它抬下来，因为要打散大梁，上面所有的部件都需要进行拆解。一会儿呢，把发动机再重新组装回来。大家能够通过这个视频发现一点，就是这种平头卡车在抬发动机的时候其实相当的麻烦，需要拆掉车头。但是对于很多长头卡车而言，你只要把前面的引擎舱盖打开就可以了。在大梁的前端也需要进行延长，因为他们要在前面加装一个巴基斯坦特色的大保险杠。有很多朋友都说只有这个杠才能保命，但是有一点你们也要知道，这个杠非常的重。巴基斯坦的卡车司机加装前面这个大杠，不仅是作为保险杠使用，同时呢还要作为配重使用，因为像他们这边超载的情况简直太常见了。卡车车头过轻会造成翘头，非常的危险，所以呢需要进行车头增加配重。在美国和澳大利亚，加装前端的保险杠更多的是为了防止撞到鹿和袋鼠。
当然，美国是为了防止撞路，因为他们那边的路特别多。而在澳大利亚，就是为了防止撞到袋鼠，他们现在也是这些袋鼠啊多得不得了。而且澳大利亚的政府好像在鼓励大家去吃袋鼠肉。每次看到别人拆车的时候，我相信很多朋友都会想一个问题，就是拆我也会，只不过装的时候会不会再另说了。其实对于汽车这些零部件而言，拆装都是非常简单的。有那么一个词嘛，熟能生巧，你天天搞这些东西，拆装起来就变得非常容易。不过在巴铁那边，拆起来和装起来不太容易，就是有一点，他们的电动工具太少了。因为现在修车而言，大部分都是使用电动工具或者是气动工具。在他们这边还是依靠最原始的扳手，连风炮都比较少见。我见到他们用的最多的就是液压机，还有一个电钻。很多朋友在看到巴铁改装这些卡车的时候都特别有感触，因为在80年代的咱们国家也是进行同样的操作，很多的卡车经过这样的改装，然后上路去进行货运。但是我们不得不说啊，随着国力的增强，咱们国内的发展也是非常好的，所以呢，对于卡车的一些使用需求方面变得越来越高。很多朋友虽然在吐槽，但是我们也要想一下国家的发展，这是必须经历的一个过程。大梁前端和后端都需要进行加长，因为在视频最初也跟大家说了，这辆车要改成后8轮。其实从一个最浅显的道理来讲，你多了一个承重桥，那么你卡车自然就能多拉货。对于这些巴铁兄弟而言，增加一个后承重桥还是一个常规操作。在之前他们也对卡车增加过前导向桥，很多朋友都说啊，前面多加一个导向桥之后，车辆的一些使用工况能够更加适应。这里是重新制作好的卡车大梁，把它全都拉回原来的修理厂。而且像他们这种装载方式啊，感觉是不是偷学了国内？因为在咱们国内很多地方拉这种超长的货物，利用这种小货车，都是在车顶上面加上一个装载架。果然全世界的司机都是共通的。在大梁叠合的过程就非常简单了。很多朋友都说焊接和铆接其实热铆更好一点，但是对于他们而言，焊接也是非常不错的连接方式。因为按照他们这种使用卡车的方式，可能过几年卡车就需要重新打散，再次进行加固维修。因为像这种虽然整个卡车的大梁已经有3层厚了，但是上面发生断裂的风险还是非常高的，主要就是因为长期的超载运输。这边开始按照原车的所有孔位重新打孔，然后进行热铆的一个操作。有一些朋友说啊，像这种铆接方式，铆钉非常容易断，但是对于这个专业不太理解，希望有一些懂行的朋友能够简单的聊一聊，像这种大梁采用这种热铆的方式，是不是非常的好，或者说有一些什么缺陷。这边大梁加固完成之后，开始对卡车进行组装，而且呢还要对卡车进行一些特色的改装。卡车车头的安装其实非常的简单，主要呢就是上面有几个定位销，
把它全部都插回去，驾驶室就可以坐在大梁上面。剩下难的一点就是上面一些线束和管路的连接。这是准备好的后桥，这边在打磨安装的吊耳，而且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吊耳应该是自制的，自己焊接的，而且感觉它这种改装是不会在后面加装上平衡轴的，因为加装后平衡轴的后桥一般在卡车运行的过程中，它的车轮会随着路面的一个颠簸情况随时进行调整。像它这种呢，直接用钢板弹簧进行连接，就随时有一个车轮可能稍微颠簸一点，它就处于架空的状态。这辆车的钢板弹簧也进行了加厚的处理，真的是我们视频开头的那句话，全车只为了超载而生。像这种改装能够做到这种程度，已经是非常非常不错了。卡车也是顺利的运行，因为路面比较湿滑，发生了打滑。不过它这时候只有后桥在工作，中间桥是没有工作的。打开差速锁之后，应该是前面那个桥也可以旋转，这样呢卡车就可以顺利脱困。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非常简单了，就是给这个卡车安装上一个货箱，同样的前端去加装上它的大杠，主要还是进行一些巴铁特色的改装。这辆车的维修过程简直是太简单了，没有任何的难度。整个车辆的运行情况也是不错的，驾驶起来没有其他的一些问题。这边是加装好的货箱，而且这个货箱也是采用了木质的龙骨，这也是他们非常常规的一个操作。感觉最难的还是上面这些手工的绘画。一辆平板运输车，感觉这辆车后续应该是拉水泥使用的。咱们本期的视频到这里马上就要结束了，希望喜欢视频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，也欢迎大家的点赞和评论。一辆巴铁特色的日野卡车改装完成，整个前端做得非常的华丽。他们做的这些特色改装甚至会花掉卡车司机几个月的工资，但是他们依旧乐此不疲，因为卡车装饰的越漂亮，你能拉的活就越多。